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迹，看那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有你真心的面孔。祝海峡两岸的朋友们新年快乐，在这里为大家送上最热切的祝福，我们共创美好明天。张开双手，撒下的种子会在明日变成春天。